当天其实我们在那边的时候，我相信小桃也是有去拜票。当时他去拜票的时候，其实他应该也是知道说赵家是有在那个地方的。我所看到的就是我当出去要去追他的时候，就是问看他过来赵家的时候，我看他是侧头而返的，就是他直接转头就走。他的竞选团队是要去派票，肯定会经过那个地方，但是选择就不要进去那个餐馆里面。所以这个我相信，可能小桃自己本身也没有想象多，可能是他竞选团队讲说你不要去碰这个议题，可能会遭到这种蚂蚁上身这样子。我觉得。就其实这几件事情让我看起来，我其实是相当失望了，讲真。嗨，你好，我是能杰。这个时候你在收看以及收听的是由 BFM 财经所制作的自由时事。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聊的就是即将要召开的竞选盟人民大会。竞选盟 BERSE 在5月25号呢，将会在龙雪华堂来举行竞选盟的人民大会。那么这个人民大会到底有什么目标呢？他们其实呢，就是希望说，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活动，以敦促呢团结政府加紧推进在之前他们所承诺的改革啊。那么竞选盟的署理主席呢，也是来到我们今天节目当中的黄燕哥呢，他就说，竞选盟之所以要举行这一场大会呢，是由于政治人物他们过去侃侃而谈的各种各样的改革以及各种各样的议题呢，似乎跟人民都不太有关系。就算有关系呢，似乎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改革的速度呢，很像不如人意啊。那么其实政府呢，已经入主布城呢，已经有1年多了。这个时候如果不改革，还要再等到什么时候呢？为什么？其实我们看到团结政府现在有很多的掣肘，很多的改革似乎要经过很多的协商以及妥协，究竟发生什么事情？那我们人民又可以如何的去催促他们？一定要去将这些改革给推进呢？今天很高兴，我们再一次请到我们的好朋友黄燕哥来到节目当中。来，燕哥跟我们的观众打个招呼。Hello， 大家好，我是燕哥，然后也谢谢能杰，就是给我这一次机会上节目去宣传竞选盟大会这件事情。是在宣传之前呢，我想先来跟你聊个天啦。OK， 没问题。对，因为最近也是看到你在这个很多的公民社会的这个活动当中都有你的身影啊。最新发生的事情啊，来这个新古毛竞选的时候，你参加到了这个赵明福基金会在新古毛的这个所谓的寻找首相安华的一个活动啊，后来很像是遭受到了这个警方的调查。然后呢，这个行动党的副主席倪可敏就说他会知会内政部长说，哎，不要去调查啦。他很像还是把你们当作是盟友嘛这个盟友不知道是过去是盟友，现在还是不是盟友啦？但是似乎很像感觉上是啦，所以他就说要去知会一下内政部长不要去调查。那也承诺说会牵线这个赵明福基金会跟首相来碰面这个事情后续有什么样子的发展吗？目前是没有，因为目前就是在新古毛选举之后，我相信大家都是在庆祝小桃胜选这件事情，可能行动党里面的内部都是这样的。小桃忙着在派发康乃馨了，当然对。然后我相信对于这件事情有没有什么进展，我目前是没有听到任何的消息。然后包括其实不只是倪可敏答应要安排和首相见面，也有包括郑立康。就是2位都是我的学长，然后他们都有讲说，就是可以帮忙去安排和首相见面。但目前为止，赵家或者是赵明福民主促进会是还没有接收到任何的一个消息，讲说会安排去见首相。然后针对会被重启调查这件事，更加是不用说了，就是还完全没有这方面的消息。是我看到新闻报道，好像有说这个调查很像已经变成到了更上了一个阶层，到了这个布吉阿曼的这个警察局来负责调查。对，所以我们是相当意外的，因为当时候倪可敏学长他自己本身就谈到说，已经要求内政部就是要求警方停止调查，因为反正这个东西是很正常、很合理的嘛。为什么以前的时候西蒙经常就是一直捍卫人民的言论自由、集会自由的时候，为什么今天赵家只是纯粹想要去寻求真相这件事情，然后做了一个非常和平的一个行动，却被招来警方的调查？我们就有很意外，为什么他会升级到要上去到不给阿曼这件事情？了解，是，其实我自己个人也是还蛮意外的。然后我在想说，这件事情呢，如果不好好处理的话呢，肯定是会影响到选情的对，其实我当天的时候是也非常蛮意外。其实我们觉得这个行
行动是非常正常。所以倡议的东西，我们认为说我们的认知啊，就是在西蒙政府执政底下，或者是团结政府执政底下，因为他们毕竟也是上过街头的人，所以他们相对来说，对于这种集会自由、言论自由的态度是比较开放的、包容的。然后，但很遗憾，就是当天的时候，我们就是去派发这个传单跟张贴这个海报的时候，就不到半个小时，警察就过来。那我们过后才知道说，原来我们的同僚在过不久前就有和一些西蒙的支持者起了口执，就是因为西蒙支持者是认为说这个是不应该的，你做这个行动就是去sabotage 整个选情，他们讲说你们不应该这样子做，然后他们讲说他们会报警，我们也是很意想不到，就是他讲说他报警，我们讲说你可以有报警的自由，当然我们也是可以继续派发这些海报的自由嘛，然后在半个小时以内就有警察就直接过来，就是讲说你们必须要停止所有的行动，包括张贴海报，包括派发传单，然后要不然的话你们会被强行逮捕。我觉得这个东西是相当意外了。然后到过后也有选举委员会的一个成员，他也过来，然后讲说你们其实不可以这样子做，你们这样子做是触犯选举罪行法令，然后甚至是讲说你们会影响选情。哇，他讲到这个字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的不妥，因为你作为一个选举委员会，你怎么可以讲说我们做的事情是会影响选情这件事情，影响谁的选情？这个就是我们要对政府提出的发问啦。所以如果你说这一次到底是是不是希望联盟的领袖报警抓我们，我觉得我对这个保留啦，有所保留，因为我认为说当时候可以清楚的看得到是西蒙的支持者。西蒙支持者就是讲说要报警抓我们，然后第二个就是警察为什么有这样子的态度？我觉得也是因为一直以来你当了政府这样久1年多，然后你也没有更改你的那个作业程序，就是只要有任何人报警，即便他是行使着言论自由跟集会自由都好，你都采取为一个态度，就是逮捕或者是调查。所以我们提的改革，有些东西有做得到，有些东西为什么没有做得到？我觉得这个就是恰好完全没有做到的好的地方了。燕哥，如果你问我的话，我会觉得说，这个行动它一定是会影响到选情的，但是影响选情的不是你们的行动，影响选情的呢，是因为政府或者是执政者他没有去付诸他的承诺，他答应了赵明福的这个家人，然后并没有去付诸他的承诺，首相也还没有见到他们的家人或者是这个基金会的人，所以我觉得即使是没有付诸承诺这件事情，没有进行改革这件事情，来影响到选情，所以我觉得这个概念上可能大家要去厘清一下，你认为呢？我是非常赞成的，就好像当上时候尼克明学长他突然就是在那个记者会就讲 Thank you very much 这件事情的时候，他的那个态度其实我也是非常惊讶，因为其实你作为一个领袖或者作为一个执政者，你可以以更好的态度去回应这个事情，包括你去讲说，其实我们已经在看着这个东西，你也可以告诉媒体说，目前面对的局限是什么，然后我们要这样子去加强和赵家的那个联系等等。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领袖可以做得到。那为什么你会选择直接以Thank you very much 去回应这一个课题？我觉得是相对来说，你可能就是担心影响选情。还有就是当天其实我们在那边的时候，我相信小桃也是有去拜票，我之前也是没有去公开去讲任何事情，因为小桃也是我朋友，个人我是希望说他可以作为这个议员，因为我觉得他是非常有能力，我觉得这个不需要去否认但有一个地方我觉得比较遗憾的是，当时候他去拜票的时候，其实他应该也是知道说赵家是有在那个地方的。我所看到的就是我当初要去追他的时候，就是问看他过来赵家的时候，我看他是彻头而返的，就是他直接转头就走，就是完全他的竞选团队是要去派票，肯定会经过那个地方，但是选择就不要进去那个餐馆里面。所以这个我相信，可能小桃自己本身也是没有想象多，可能是他竞选团队讲说你不要去碰这个议题，可能会遭到这种蚂蚁上身这样子。我觉得。就其实这几件事情让我看起来，我其实是相当失望了，讲真，也蛮遗憾的啦，因为毕竟很遗憾，对，本来是过往的一些盟友，然后现在很像变成了很像是你们的政治上面的一个包袱。但是其实我觉得说，你要如何让过去的盟友或者是过去的这些诉求不会成为你的政治包袱？
那其实很简单，就去做啊，就去改革啊，对不对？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来讨论的这件事情。那其实我们只看到这次的补选当中啊，它其实并没有受到什么样的影响啊。本来很多的这个评论员都说，这一次的补选呢，可能只会赢个大概500到1000票，但是我们看到其实呢，西蒙是赢了将近3000多，将近4000票啊。对。但是在这个竞选的过程当中呢，其实竞选盟啊，你们也有提出这个雪州政府举办开斋节宴会，可能是会触犯选举法。其实你自己身为这个竞选盟的署理主席，竞选盟的角度来看这一次的补选啊，其实是不是在某些地方是有瑕疵，然后也是有这个违法的这个疑虑的呢？肯定有，就是包括刚才你谈的这个事情，就是原本我们所收到的那个海报或者是那个小册子，是讲说西蒙还是这一个团结政府雪州的政府想要办这个开斋晚宴。那办开斋晚宴其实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是。但你在什么时候办这个事情，你在哪一个地点办这件事情，又是另外一回事。我觉得，如果你办开斋晚宴，你假如说要做雪州的开斋晚宴的话，为什么会选择在竞选时候办这一场晚宴？为什么会选择在KKB 办这个晚宴，信古猫办这个晚宴？所以为什么不可以选择在其他天，或为什么不可以选择在其他地方？这个是我们抛出的疑问那政党办这些晚宴，我觉得没有问题。但你今天你是作为政府，你是用政府的资源，如果当时候你又是在这个晚宴里面介绍信古猫候选人，或者是做一些竞选的活动的话，这是非常有疑虑的，因为这个肯定是触破了那个选举法。然后另外一个事情是，他有派发那个 Duit Raya， 就是我们的红包，他们青包，这个也是感觉上很赤裸裸的贿选嘛，对不对？但我觉得有一个值得鼓励的事情是，当我们提出这个疑问、这个质疑跟我们的担忧的时候，其实雪州政府接下来他们很快的去处理这件事情，包括他们当天直接宣布说不再派发这个青包。值得鼓励的另外一件事情是，他们当天我们的观察，他们是没有去介绍新古猫候选人，也没有去谈一些跟新古猫补选有关的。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恰好我们作为公民社会压力团体应该扮演的角色，就是经常去监督，然后他们做错的事情的时候，我们要告诉他，然后让他去改邪归正。对，是，所以这个公民团体还有公民社会还有这个社会运动，真的是非常的重要。其实我刚才听到你这么分享，我觉得还蛮受到鼓舞的。因为过去我总会觉得说，很像没有什么人能够去制衡得了他们。但现在很像由公民团体由你们竞选们来提出意见或想法的时候，他们就会很快的去收敛，这是一件好事。但与此同时，我们其实也要去思考到说，这个其实公民社会或者是公民团体，它必须要逐渐的去壮大、去茁壮，然后要继续的去集思广益，我们才能够给政府压力，让他们继续往这个改革的这件事情上面去做嘛那你自己整体评价啦，过去1年多来，其实你对于这个团结政府在改革的这件事情上面，因为毕竟你也是有这个人权团体的这个背景，然后现在又是竞选盟的署理主席所以不管是在选举制度上面，或者人权改革，或者是社会公平正义的改革上面，你自己评价，其实团结政府做的怎么样？因为我对他们有期望，所以自然的，我觉得他们做的东西可能不达我不符合预期想象了。OK， 就是我对于他们的表现其实还不是很满意。因为有分成几个地方了，我觉得在人权上面，除了你废除强制执行跟就是废除自杀未遂的这个罪行之后，其实没有相当多的那个人权改革。然后包括我们谈的那个国安法包括我们谈的言论自由你还有煽动法令，甚至我们有观察到，就是在团结政府执政底下，其实政府使用煽动法令的次数，甚至还可能会多过上一届政府。所以这个是相当忧虑的。是，对，我听说这个人权报告书今年的又很像又要开始出来了，对不对？对对对，是里面有一些状况是蛮令人担忧的。对，他的那个 trending 是非常担忧，就是代表其实政府其实有在压缩着这个言论自由这一方面。那而他们使用煽动法令去针对的人，也是包括可能他们如果你看清楚就是他的政敌或者是异议分子，就是批评他的人。他就是以这种3R，他讲说你不可以评论皇室，不可以评论种族，不可以评论宗教
当然有一些东西，我认为是散播假新闻、制造种族情绪煽动种族情绪这些东西是需要去制衡的。但我不会认为说用恶法打压是一个唯一最有效的方式了。因为其实你换过头来，接下来你如果做了反对党，你不小心做了反对党之后，你可能也会遭受同样的待遇，这是第一点了。然后还有其他改革的话，其实为什么相当不满意？我就稍微谈一下，就是我们竞选盟有办了一个100%改革的那个小型的集会，就是在国会那边陈桥备忘录嘛。那之后我们也有见到首相也有跟我们谈很多他们想要推动的东西，包括这个国会服务法令啊，然后还有就是选举改革啊等等这些。但这些东西感觉上就是口头上的承诺，然后他有一些东西包括就是总检察长跟检察官的分权。他讲说原本预定明年可以完成，能提成国会，但现在他又讲说我们要去做不同的研究跟报告，然后去不同的国家去学习这件事情，所以他的 timeline 好像似乎一直被延长，这是一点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最近我们觉得最不满意的一件事情，就是选委会委员遴选的那个过程。那我觉得我们一直以来为什么有竞选盟出现，就是因为我们要求一个公平跟干净的选举嘛。有一些东西是我们提出的诉求，包括你去遴选选委会主席跟遴选这个选委会成员的话，你应该要透过国会去筛选，然后国会的议员去咨询他们，然后检查他们的那些背景资料等等，然后你才去委任他。所以他必须要经过国会去做遴选的。但这件事情的话，我们看到就是西盟或者是这个团结政府是直接违背他们竞选承诺了，就直接就遴选一个新的委员还有就是2个委员了，就违背了承诺2次。然后很多时候很多人就会给借口了，你现在是团结政府嘛，你又有国政哦，你有其他成员党哦。我们不可能就是马上可以实现到那些承诺，但我必须要强调，总是同样的理由，同样的借口，对。但是这个借口完全不能在这个议题上生效啊？为什么？因为这个是国政和西盟同时承诺，必须要进行任何一个有关于官职的委任的话，必须透过国会去遴选的，包括选委会的主席，包括这个反贪会的主席。那这个都是两个政党。西盟跟国政都已经答应做的事情，那为什么你在这时候团结政府你不能推动这件事情呢？而且我们是相当忧虑的，如果你今天没有做出那个由国会去遴选这个选委会主席，你不要忘记我们接下来有选举划分这件事情。选举划分一直以来我们都知道非常的不公平，因为他们都是有做 gerrymandering， 然后让这个执政党赢嘛，对不对？这个就是在国政时期发生的。不要忘了，现在如果半年一次的这个选举划分的时候，西盟或者是团结政府有机会就是纠正这一个错误，但你不要忘记，你对面的那一个方就是反对党，他们经常是用种族宗教去炒作的。我相信啦，如果你今天没有透过国会去遴选那个选委会主席，他们一定会指控这个选委会是不公平、不公正的。如果他们是想要企图让西盟赢选举，透过选区划分不公去赢选举，所以他们就会炒作种族议题，就是包括你划分的选区其实是壮大华人的社区、华人的那个票的那个价值，然后你是削弱马来人的票的价值。我相信他们一定会炒作这样的种族情绪的。所以是为什么我们一直强调用国会去遴选选委会主席跟成员是非常重要，因为你也让反对党参与，然后他们不可以之后又反咬一口讲说这个事情是你们西盟独裁，你们西盟自己决定到完。是感觉上呢，就是缺乏政治意愿了。那为什么现在他们缺乏政治意愿？我自己个人的解读就是，只要有一天呢，他们还可以用绿潮来绑装他们的选民的话，他们可以继续得到选票的话，我相信他们就不会去做太大的这个改革。这个是我自己个人比较一个悲观的看法哦。但其实很多时候很像感觉上，他们就是过去他们批评60年以来国政的做的那些陋习啊，他们曾经批评过的事情，现在他们
们自己很像也在重犯这些错误哦。包括最近这个公正党的党庆的嘉年华会上面，有警方设立的这个柜台，然后提供罚单的这个折扣优惠啊。那有人就批评说，这个是党国不分，和过去国政的做法相同啊。你自己个人会怎样看待这件事情？我肯定认同这样的说法，因为如果你今天讲说是团结政府你们庆祝你们的成立1周年啊，成立2周年啊，你做相对的政策的或者提供这个方面的优惠，我们理解，因为你是作为一个政府。当然，我对于这种政策也是有所保留啦，因为我觉得这样大家都会等到那有优惠的时候才去还3万嘛，这是我觉得这个东西是不是有效，另外一回事。但是我觉得今天如果公正党是在他的党庆的时候推动这个优惠的话，肯定是滥用国家机器来的，然后让大家认为说你的公正党是和政府是不能分割的。对，在一个民主社会当中，其实党跟国家是要分开的，而且要分得很清楚。但是我们现在看到说，执政者或者是国会议员呢，常常就会游走在一些的灰色地带当中啊。比如说在新古毛竞选的时候，也有人批评这个陆兆福使用公家汽车去助选，然后张念群呢，身为通讯部长，自己开设 podcast，自己来经营媒体啊。那如果啦，今天这些事情是由他们的对手来做的话，他们就会大肆批评。但现在呢，他们自己却成为了他们过去不喜欢的那个政客啊。我会觉得这些状况其实是真的蛮糟糕的啊。那其实燕科，你认为说我们应该要如何去推动制度性的改革，来杜绝政治人物不当使用政府部门的资源来达到自己的政治目的呢？陆兆福使用管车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在竞选我们在以前的时候也是有讨论过，但是根据我们的研究跟显示啦，就是其实根据其他国家，特别是国家领袖，他们在他们工作时间之后出席一些这样相关的竞选活动是 OK 的，可以的。如果用官车的话，也明白，因为他们是从另外一个地方 travel 去那个地方。但如果你是用官车去做所有的竞选活动的话，那是非常有问题。也意思是说，如果你今天是从工作之后才去参与竞选活动，然后那一段路程你使用官车是没有问题，无可厚非无可厚非。对，之后的话，如果你是你用你的官车去载候选人四处拍照的话，就是有问题了。这个是一点。然后针对张念群的话，的那个制作 podcast 的话，我个人认为啦，他其实可以做得更好的一件事情就是，其实你就是政府成员之一嘛。Why not 你直接？与其你自己成立你自己的 podcast， 你可以直接在你的部门成立你自己的那个 podcast， 但不是 under 你这个张念群这个身份的，而是在你政府部门。是，而这个是有效去传达一些政策的资讯推动一些议题的等等这些。我就是不要把它变成是属于政治人物或政党的那个podcast 啦。但是他第一集他就访问了小桃的老公嘛，感觉上是在助选嘛。但我对于议员开 podcast 的话，我个人还 OK， 因为但是我觉得是要看你以什么身份啦。所以如果今天张念群是以反对党议员，或者是以国会议员、政府的国会议员也好，或做也好来去开这个 podcast， 我觉得还 OK 可以接受。但是如果他今天他是政府的副部长，然后去开这个 podcast， 我就会问为什么你不要直接使用通讯部去开这个 podcast，然后你去教育选民关于到资讯，而是你要去这样子，就很奇怪。然后至于政府有没有滥用一些资源，我觉得好像之前我们也是有批评过，就是尼克敏学长在一开始选举前他有宣布拨款嘛。就是给新村的拨款，然后之后他也是有在呼噜森安哦的一个地区宣布，就是帮助那个 estate workers， 就是那个种植园的那些员工啦，就是让他们转移去其他住宅区，因为毕竟他们是没有物资住的嘛。OK， 我觉得你做这些政策，的时候，我觉得也是要看时间跟你在什么时候去做这件事情。如果是在选举之前做的事情，是必须要被批判的，因为你的目的感觉上就是你要赢选票。你为什么要在选举前做这个事情？为什么不可以在选举后做这个事情？我相信啦，有一些新古毛选民、英裔选民是有受优惠的，所以这个东西是必须要被批判的。然后要这样解决这个事情，我认为说，其实就是我们作为普通人，作为公民社会一分子，我们到底要这样子看待这件事情？我觉得就像刚才能姐有提到，每次所有的政府做不好什么事情，他们都会以一个理由去觉得，难道你要包头劳做政府没？难道你要
回教党斗政府，这个就是经常作为他们的万能辩护，他们的护身符。我觉得我们必须要打破这个事情，包括我相信啦，就是身边的很多朋友，就是当讨论到赵明福这个案件的时候，其实很多人是看到很心寒。为什么当初火箭诺力的帮赵明福去追讨这件真相的时候，为什么一做了政府，感觉上就换了一个样子？很多人是很心寒的。但你问他们，你选举的时候你要投给谁？没有办法，因为对方是回教党，我们只能投行动党，只能投西蒙。我觉得就是因为有这样子的 mindset， 你已经给西蒙政府一直给他们 pass 了，我就觉得这样子，你就觉得说我做错什么任何事情，反正选民只要没有反感，我就不需要纠正太多，我就 remain status quo。所以我对西蒙的评价，我认为到现在为止他们只做到最 bad 的 minimum， 他们只是维持这现状而已，他们没有做更多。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为什么要换政府？我真的一直在好奇，一直问自己，我们到底换了政府换了什么？你还是官僚治国，给很多理由。这样请问换了政府是换来什么呢？我相信很多人都在问这个问题了，我自己个人也在问这个问题啊。但是似乎就是因为很多的选民都给他们 pass 都接受了这样子的一个绑桩的理由啊？难道你是要给绿潮来当政府吗？给他们当政府之后，我们就没有短裤穿了，然后我们就可能会怎么样怎么样，不能吃猪肉了。很像我们对于政治的要求就已经是降低到了能不能穿短裤，或者是能不能吃猪肉啊？那然后还有另外一个现象，就是说，很多时候我发现选民或一般民众，他只要是他喜欢的政治人物，或者是他支持的政治人物，他支持的政党，即便他做错事，大家就可以原谅，大家就可以 OK。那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不是因为我们没有拥有足够的中间选民？是不是因为马来西亚的中间选民太少，然后也很容易被宗教跟种族的议题给绑架？所以我就会觉得说，很像要提升公民意识，变得就非常重要。因为大家在没有足够的公民意识的时候，就会觉得张念群开 podcast 没有问题，陆兆福他坐官车去助选也没有问题，因为我们似乎我们的公民意识还没有到那个程度去认为这些事情是大是大非，是不可以的。其实我就很好奇就是一直以来大家对于马华对于民政的批判也是非常的强的，强而有力的。我自己本身也是当时在全编的决赛的时候，我是马道黄委学主席周美芬在我前面，我也是照样批判他的东西。这个力度反而在现在换了政府之后，反正就相对的变得比较弱。所以我个人认为是感觉上，我们换了政府，其实公民社会或者是普罗大众对于政府的批判力度确实是减低了。那为什么有这样子的问题？我觉得该能杰你有提到，就是中间选民问题。那我个人看来是，到底我们对于政治的想象是什么？很多时候我们对于政党、政治人物的想象就是觉得我们投了他就没有关系，就是让他去完成他的任务，就不需要去特别的监督，因为这个是我们选上来的嘛。但问题就是，如果你一直给他们有这样子的通关的话，那你基本上就是你的主权就不在你身上。我拿一个例子来谈其实为什么当时有谈游离选民，其实他的票的价值是非常高的。因为政府只要你知道不满，他知道他可能有机会输选举的话，他就必须要回应你的诉求。是，所以这时候你可以看到，我个人认为在这一场新古毛补选获利最大的其实是印裔选民。因为他们多多少少确实没有很多的太大转变，但有一部分人是可能不出来投票，甚至是有投反对票，有一些票是给国盟的。所以这时候我相信国盟自己本身知道我必须要赢印裔的票，所以我必须要加大去强调如何捍卫印裔的权益。那同时希望联盟知道，我们的一些印裔选票已经流失了，那我们是不是应该专注他们要求的诉求是什么？同样的回到来这边，我们作为选民，我们选了政府，其实要确保我们选的是我们人民去选员工，我们是老板嘛，这个是我们一直讲的。那为什么平时在这个事情上面，大家就不愿意去批评呢？我觉得是我们必须要追问回自己。然后我个人认为说，其实最重要的事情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想法，就是觉得反对党真的是很差，他们在于讨论监督政府这方面是做的真的很烂。
就包括他们这样去制衡政府，炒作种族议题去制衡政府，所以这个票投不下。然后，但是你看西蒙，你又很心疼，你很心痛，因为他们承诺这样的东西又做不到，然后有一些东西还违背他们自己承诺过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时候你就要壮大中间的力量。你讲的中间力量，我认为就是公民社会，你就是要壮大公民社会，让公民社会有更多的声音，然后去施加压力给予执政党跟反对党，让他们去走回正轨了。这个是我觉得我们可以做到的事情了。是，那我想是不是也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竞选盟你们要来做这个竞选盟人民大会啊，然后来去把这个中间的力量给集结起来，是因为这个原因吗？对呀，就是因为我们个人的想法就是，与其寄望于政治人物去推动改变，Why not 我们自己本身拿起这个责任去做下去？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回到于我们当时为什么有竞选盟集会，为什么竞选盟游行？当初我们不就是想要改变吗？但我们问回自己，扪心自问，这些改变已经达成了吗？是没有的，因为民主化这个东西是需要长期以来一代又一代的去追求的。所以，我们这一次的主题，我们做竞选盟大会。最主要原因是要重新集结起我们公民社会的力量，集结人民的力量、民间的力量，来告诉政府我们才是人民才是老板这件事情。所以我们的主题在英文是strengthen democracy， demanding for reform， 就是 untuk reformasi memperkasakan demokrasi。但是华语的话，我们是讲说改革尚未成功，勿忘民主初衷。当初我们为什么要换政府？我们换了政府，不就是要一个更好的国家、更好的体制吗？我们就是要一个更干净的选举，要更干净的政府嘛。那现在这些东西达到了吗？还没的话，那我们现在应该继续去参与这一个公民社会的运动，然后再来谈为什么我们的英文跟国语会放这个样子的意思，就是民主化它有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跟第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民主化就是政党轮替，我们换了一个新的政府，这个是第一个阶段。但第一个阶段不代表民主已经巩固了。民主是可能会被一些东西拆解的，包括如果你的民间力量不够的话，政治人物就会利用种族情绪去动员。这接下来我们的 narrative， 我之前就有预测了，我们以前是讲反弹，现在我们的 narrative 整个民间 narrative 已经变成是种族的议题了，完全不去谈改革了，这就是非常危险的事情。所以我们要这样子巩固这个民主，就是要透过体制改革、选举改革，给一个更公平的选举，才能去巩固这个民主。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政治教育普及化，我们才能意识到自己人民的力量。这个是在第三个阶段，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必须要去意识到的了。对。我最近听到一句话了，就是说国会议员你选他出来之后，不是拿来疼惜的，不是拿来整天帮他找借口的，而是来监督他。你把他选出来之后，你就要监督他。但似乎很像我们的这个社会当中比较缺乏这样子的一个公民意识，然后大家就是还是会沦为说，只要是我选出来的国会议员，只要是我喜欢的人，他爱怎么样就可以怎么样。但这个他的危险就在于说，当这些国会议员他任意妄为的时候，有可能有一天你可能就是下一个赵明福，你可能就是下一个被错待的人，所以大家一定要有这样子的一个意识啊。对，那其实在这次的这个人民大会当中，你们会比较针对的，因为我相信也是第一次嘛，对不对？所以你们会比较针对去探讨的议题会有哪一些呢？我非常赞成你讲的，就是我想回去之前我在学运的时候参加学生运动的时候，我的学长也是会告诉我一句话，就是对于这个政府，对于执政者，你永远要有7分的批判，3分的质疑，唯一1分是可以给保留。如果他做得好，我们才赞赏他们。所以你要有这样子的思想，你才能知道说你的权利是不会被剥削的。所以做政府都有可能会变成恶魔。这样你要有这种警惕心的话，你才会去监督他们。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要有的那种思维啦。然后我们会谈什么议题呢？主要是选举改革跟体制改革。那选举改革的话，就是刚才我们所谈到的，就是选委会的遴选的过程是如何啊？然后大家不要忘记之前我们竞选期可能14天也不是很足够，我们要去21天。然后还有就是关于到就是 SMD voting， 就是那些不能回家投票的人，他要的那个程序是如何啊？我们其实也是要去推动一个方式，就是如果今天我们是在吉隆坡做工，但我们选区是在沙巴的话，那是不是有一些可以处理，让他们在吉隆坡投票？
这件事情，就是这些东西是我们要推动的。那体制改革的话是非常的多，我个人认为现在国会也不是很中立，就是它还是受着行政权的那个赞助资助的。那有没有一些东西是能确保国会越来越独立的话，就是国会服务法令必须要通过，然后还有一些刚才我谈的那些分权啊等等这些，所以最主要是会有这样子的活动。那我可以这样子，我做最后一个广告，就是可以早上我们是会做论坛，我们有请不同的公民社会的领袖，包括我们的主席啊，包括以前的前主席阿比嘎，然后还有就是一些媒体人。然后还有就是公民社会领袖、一些学者都会一起来讨论，就是一个早上的论坛。下的话我们会辩论，我们辩论这些议程，就是体制改革跟选举改革。那之后我们是想要写一个宣言出来的，而这个宣言将会变成我们接下来3到5年内我们要求政府落实的改革的最主要的议程。了解，我看到你们其实目标的人数是500人呢，哇，这其实我更想要更多了，如果1000人更好。所以如果是报名的话，是个人可以报名吗？因为我有听说很像是一定要是公民团体才能报名，是真的吗？没有，任何人都可以参与。OK， 只要你是马来西亚公民，你都可以参与。就是你是大学生也好，你是你看外界已经有一些传言了，说只能够让组织参加，个人不能参加，大家都可以参与，所以我们才要求有1000人那个目标嘛。OK， 因为其实越多人参与，你才能给政府施加压力。否则的话，我们几个人、100个人、200个人，可能还不足够以施加压力。所以这今天我为什么要求能姐给我上个节目来宣传这个活动这样子？了解，因为我真的是也发现在很多这个。就是社会运动当中，我看到总是都是你的身影啊，对，来来去去就是这几个人啊，所以我就觉得说，我们的年轻人，大家很像似乎对国家不太关心嘛，还是怎么样子？我相信是有了，但是你就直接才参与竞选门大会咯，然后再加入我们的运动的一部分，是可能很多人他不得其门而入嘛，他不知道说要怎么样子参与，所以我觉得这个大会其实是一个很好的契机啦。是如果你关心国家，你也不满现状，然后你也觉得说现在的这个国会议员啊，或者是团结政府很多的承诺的改革都没有做到的话，其实真的就像燕科讲的，我们不要就是被动的去让政治人物去付出他们的这个承诺，其实我们自己也一定要好好的去 play our part。对不对？就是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可以有这个能力去推动，让这个政府动起来的。对啊。是好，那今天非常谢谢燕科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我们希望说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你啦。对，请能杰对，请能杰也帮忙我把那个链接放在这一边哦，就是还是 scan 这个 QR code 就可以参与我们这个竞选盟大会。是好，可以，没有问题。好，谢谢燕科今天来到节目当中。那不晓得我们的观众，你是否对于这一次竞选盟他们所要办的这个人民大会有什么样子的想法？你是否也会想要参与呢？或者是你对于现在的政治状况，还有现在的团结政府对于改革的政治意愿不高这件事情，你是否也有什么话想说呢？都欢迎可以在下面来给我们留言。正在 YouTube 收看的朋友呢，欢迎你一定要订阅、按赞以及开启小铃铛，就会看到我们所有最新的影片。我们下次见。